Hello， 对接，我今天要来快闪店换那个我的挡泥板，跟顺便补一下用完的立可白，也跟大家介绍一下那个快闪店，因为它已经快结束了，所以想说拍下来记录一下，顺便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今天是情人节，所以霞海城隍庙人超多的，我是不是应该去拜一下？因为我怕无力劫险找不到我，所以我拜一拜，搞不好他就找到我的路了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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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觉得有落差吗？假装吃面，应该没怎么差吧？给阿力拜，走走走。然后店在二楼。谁？这是谁？谁？是谁？我今天要来换它。其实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一直觉得挡泥板是一个很神秘的东西，因为如果上面是女神的脸的话，不是在说我自己啊，我只是一个问题。上面如果是女神的脸的话，然后在骑机车的时候，上面全部都会是泥，那不就是泥喷到我脸上吗？这边是厕所。然后这个，欢迎找我。我现在来换，觉得有点害羞。我来换挡泥板。刚来的时候有发现这个挡泥板其实偶尔会换一下嘛，还是你们完全没有任何人有发现？但我想吃。餐点上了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一个 set， 它其实你每点一份餐点，它旁边都会附一个马卡龙，然后跟大家说一下，今天马卡龙是巧克力口味的。大家知道巧克力、香草跟草莓哪一个比较辣吗？答案是香草，因为玛尼娜，玛尼香草辣。好，对不起。给大家看一下水边，它很像是它的那个书桌还是什么之类的，因为它绿色跟它的包包。这里这个写 from 香港的千粉是特别从香港来的吗？你在干嘛？要不要给姑姑抱抱？要不要给姑姑抱抱？咦？你在干嘛？对啊，这时间。谢谢。那个是瓜子，那就薇姐，冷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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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孩子准备出门的东西真的非常的多，
睛啊，眼睛啊，好可爱。要不要给姑姑抱抱？太过分了。可是你在我家看起来，你那边好小啊。今天呢，因为哥哥他们上来台北，所以要带他们去前半面的快闪店绕一绕。真是狐狸青青现在已经睡着了，他等一下不知道会不会就这样一路睡都没有看到我们的快闪店。布条哎，这两个老屁股在干嘛？来，欢迎加入水蓝色的爱社团。你们有加入吗？我们有一个后援会社团，叫做水蓝色的。起来的喽！现在没事。给狗狗下拐子。只剩一个蓝色。我看连里面的那些都是水蓝色。对。买一下嘛，买一下。推销自己的哥哥买自己的东西。哥哥考虑一下，不错啊。推销自己。哥，我跟你说，这礼盒相当的划算，而且我跟你说，外面买不到，买到自己试是不是？买这也不错啊。谢谢哥哥。晴晴啊，要不要拜霞海城隍庙？不行，现在求太早了，爸爸会难过。哥，他几岁可以交男朋友？三十岁。三十岁交男朋友啊？啊，不会了，拜拜。好了，拜拜。路上小心哦，拜拜。